腌萝卜一开始就放盐，那是不对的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泡菜店的做法，味道果然不一般。首先把萝卜切成五角硬币的薄厚，加1大勺白糖，接着翻拌腌制15分钟。用白糖腌制出的萝卜比用盐腌的更加清甜爽脆。萝卜不用清洗，直接攥干水分，这样吃上1个月都不会坏。空碗中放1大勺生抽、1大勺陈醋、1勺盐、1勺白糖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萝卜中加青红椒、姜蒜片、调好的料汁、1小撮花椒，用热油炝香，抓拌腌制半个小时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腌萝卜清脆爽口，比肉还好吃。